了和自己的好朋友金豆哥哥。首先呢，欢迎今天来到现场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们。同时呢，很多电视机前的朋友啊着急了，我们怎么样也能身临其境到快乐大巴现场去看节目呢？参加我们节目的方式呢很简单，大家可以通过手机摇一摇，或者央视少儿和快乐大巴的微信公众号，这样呢就可以通过好多种方式参与到我们节目当中。无论你是想成为小选手，还是想成为本场的我们的幸运观众，大家都可以通过我们的报名通道来报名。在观看我们节目的同时啊，大家可以为你们喜爱的小选手投票，在助力他们成为我们本场人气小选手的同时，你们就可以登上我们的助力榜，从而可以会有机会获得我们快乐大巴的专属礼物哟。下面呢，就要给大家请出今天的三位主角了。三个小朋友等不及了，掌声欢迎他们出场。欢迎三位可爱的小朋友。啊，三位小朋友好可爱呀。来，有请三位小朋友来到舞台中间。来，有请。好，有请三位小朋友做一个自我介绍。来，一号兔兔。我是来自广东惠州的李月星，今年七岁，小名兔兔。因为我爱跳爱玩，而且还是兔年出生的，所以叫兔兔。我喜欢画画、唱歌、跳舞、讲故事，还有家乡的美食。欢迎我们来自于惠州可爱的小兔兔。兔年出生的就叫兔兔。好，请二号小灰灰做自我介绍。你来一个。Hello， 大家好，我是外表英俊帅气，内在吃货一枚的小灰灰，人称玉面嘟嘟、小肥龙。没错，我就是来自广西柳州的张辉健，希望大家喜欢我、支持我，谢谢大家。欢迎您，特别有喜感的二号小灰灰。对，人称玉面嘟嘟、小肥龙。关键嘛，他特别有喜感。啊，特别好啊，特别好。三号介绍一下自己。Hello， 大家好，我叫吴明瑞，我来自山西，我从小就有表演天赋，我喜欢唱歌、跳舞、画画、播音主持，其中我最喜欢的就是跳舞了。我的梦想是能够成为一名舞蹈家，去更大的舞台展现更棒的自己。今天我还为大家带来了山西的特色美食，希望大家喜欢我、支持我，谢谢大家。欢迎三位啊！欢迎，非常可爱的三位小朋友。今天为三位小朋友啊带来美妙音乐伴奏的，就是我们相伴十年的七彩风铃大乐队。欢迎你们！做准备，快乐大巴马上出发，快乐大巴，五百大巴。自我介绍的时候说呢，自己是一位这个潮汕小姑娘，是不是？来自于惠州。给大家做一个介绍，家乡是什么样子？我们惠州是客家人的重要聚居地之一，是国家历史文化名城，素有岭南名句、粤东门户、半城山色半城湖之誉。中国十大名山之一的罗浮山就在我们惠州。半城山色，山是罗浮山，那半城半城湖呢？是什么湖？是惠州有什么湖？我妈妈确实没有教我。我给你两个选项，在中国有两个西湖，一个在杭州，对，一个在惠州。惠州那个西子湖也很美，非常漂亮啊。除了刚刚那些美景之外，我知道还有很多的美食。你看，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挨个说说。这个，我也是想知道你。这个是狮头乳鹅，它是使用了汕头的狮头大鹅，配上几十种名贵的香料制作而成的，真的特别香。那个鹅好吃吗？你尝一个吧。哦，不用了，不用了，不用了，来，你尝一尝吧。该我问了，宝贝儿，这盘好吃吗？很好吃，你尝一个喽。怎么尝一个？这个鹅呀，它平常走路的时候能有这么高？大鹅嘛，特别的啊，脑袋上面有一个就是冠，有一个特别一个肉球，说的就是它吧？好吃吗？你们先聊着。那这是什么呢？大的
个是牛筋丸。它是选用了上好的牛腿肉，切块后用菜刀不停地打呀打，直到打成肉酱，然后再加入鱼干、鱼露和调味料，使劲地搅拌、摔打，挤成丸子后放进温水里，然后煮熟，就成了美味的牛筋丸了。据说这种牛筋丸呢，就是掉在地上它能弹起来，是不是？跟乒乓球一样，特别弹，对吗？哎呦，可以的，可以的。这是什么？不是面了、啊、你指的是那个吗？对，像芋头，那个叫反沙芋头，它是个甜品，用芋头切成块，放到油锅里炸成金黄色。哦，哦，那宝贝儿，它是什么味儿的呀？尝一下，是甜的。就是不让我吃、啊，你尝一下，我自己下手了啊。我吃的这么快啊？那今天呢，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的这个美食，是吧？那作为这个来自这个惠州的潮汕小姑娘，我们也经常说呢，这个日啖荔枝三百颗，不辞常作岭南人。那你带来什么节目了呢？我带来了一首歌叫《惠州》啊，是自己唱吗？哎，不是啦，是我跟我爸爸唱的。哦，来，欢迎月心的爸爸。粉妆六月的桃花，是醉人的阳光雨，流光溢彩的迎春灯，是梦里的蓬莱仙境。你知道总有一天我会离开你，不是逃避，只是迫不得已。你知道总有一天我会伤痕累累，在高半山巅哭泣，歇斯底里。山的米酒，寻了晚的绮丽，高兴去天马飞处，任由他云端伫立。激动少年的壮志气，是温暖的孵化器。半城山水半城湖，东坡笔下回山去。画面了，那我想问一问，一直站在底下又跟着你们做动作，然后呢又一直录像的，是不是妈妈呀？是，妈妈上来吧，请上来，来，妈妈上来吧，妈妈来来来，妈妈吧。觉得他们表演的怎么样？非
非常不错。爸爸唱的怎么样？挺好的。爸爸，你认识他的时候，他的身材跟现在有什么区别吗？您能想象从126斤变成现在的176斤的感觉吗？对，长相是不是都变了呀？对对。爸爸做饭怎么样？爸爸怎么离不开吃呢？不会做饭，爸爸不会做饭，一般都是我做饭。都是你做饭。哎呀，所以呢，爸爸才这个120多斤变成了170多斤，真棒。三口人在一块儿，咱们照张全家福在快乐大巴的舞台上，好不好？啊，机会很难得，来，把宝，把宝贝抱起来吧，来，3、2、1，下一个，你们最珍贵，一家的亲情最珍贵，好，来，谢谢你们，谢谢，来到台下休息一下，好，欢迎2号小灰灰，哎呀，这么体贴，知道我们吃完了那个大鹅，是不是给我们带了点汤？哎，我现在远远就闻到了那股味道啊，酸笋的味儿，就是广西的味道。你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螺蛳粉店呀？你放点什么呀？会有米粉在里面，螺蛳粉的粉就是米粉，嗯，就是这是米粉是吧？然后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呀？然后呢，还有腐竹。哦，这个，还有什么？然后呢，会有一些豆角，酸豆角，酸的，嗯，螺蛳粉要吃酸豆角，这个是吧？然后有一些酸笋，嗯，酸笋，这个，然后会有些花生，哎，这个。我第一次在南宁啊吃那个老友粉，在一家山里边，老友那家人自己弄的那个酸笋，啊，真香啊，就那个，而且就是你吃这个这种啊，什么那个螺蛳粉呀，还有那个热干面呀，就没有这种酸笋，没有酸豆角在里面，感觉就不是它的味儿。你吃北京那炸馒头片，没有臭豆腐，就是没有那个味儿啊。对，这怎么吃这个？他吃就是吃，你演示一下，哪那么多吃法？怎么吃？没有吃法，来演示一下，呲搂着吃，你咋还咬断呢？哎，看挺筋道的，好吃吗？什么味儿啊？辣辣的，你自己尝一尝。哎，我就吃你刚才咬断的好不好？你确认这是我刚才咬断的吗？是啊，咬断的粉。哎，慢点，小鹿姐姐，你那么瘦，为什么上一期节目你会吃那么多东西呢？好吃啊。是吗？好吃吗？好吃。为什么叫螺蛳粉？因为它是用石螺煮出来的。没有，里面没有螺蛳。因为它的螺丝已经被煮成汤头了。螺啊，哎，水生的，吃的。好多人说你这骗人的，就用那个去吊汤头。哦，吊完汤头吃，然后你要再单点，你要想吃那个螺丝啊，得单点。嗯，然后他给你上来也是辣辣的，拿着牙签一个一个挑出来吃。啊，是那种啊，用做那个汤头。没错。小灰灰口才非常棒。那你能不能作为这个广西话的这个普及大使，给我们来普及普及，教几句广西话、柳州话？你们聊你们的，我开始。第一句话是，吃石螺，叫做梭螺丝。梭螺丝。然后呢，第二句话叫做吃火锅，是大饼卤。打边炉，哎，这我听懂了。大边炉，嗯，还有吗？然后是讲故事，拜故在，拜故在。啊，那如果说黄伟哥哥好吃吗？怎么说？这个我妈没教过。哦，你也不是都会是吧？哎，听说你还是小主持人呢，是吗？你在哪里当小主持人？就在柳州的电视台。哦，真的。哎呀，我好分心呢，现在聊3月3的问题。3月3呀？对。好，广西，我吃一口先。我也饿了。不是，我有同样的。你给我留点儿。差不多了，差不多了。接下来我们的节目呢还要继续进行，进行到什么板块了呢？小灰灰，小灰灰，擦干嘴。为大家来介绍一下，3月3有一个节日叫3月3，这什么节？纪念呢是一个叫韦达贵的人。人们很感谢韦达贵在以前为他们做的事，
所以呢就定了一个节，有了一个3月3节日，因为他死的那天正好是3月2号。啊？3月几号了？3月初3。对。那这个现在就是广西3月3的时候放假吗？壮族人民广西这边会放假，有6天的假。那么长。上海这边好像没有，好像上海。这不是上海，你在上海，我知道你之所以有的时候说的有点乱，就是因为。他这个味道老飘过来，是不是？是的。你也挺想吃的，是不是？是的。你也特着急，是不是？是的。那这样没有了，没有了。让他踏踏实实吃咱们演的节目，好不好？这里还有，这是我吃剩下的。我吃。那小灰灰在吃之前，你先给大家说一下，接下来你要演什么？哎，他这天天吃螺蛳粉。你这是待客之道吗？说广西有那么多美食，就给我们带来一碗螺蛳粉，然后你自己还吃了半碗。你们可以吃饱了没有？小灰灰，大声告诉观众，喝足了没有？你要给我们表演什么节目？萌娃新送3月3，鼓掌！终于演节目了。相传很久以前，壮乡有个叫韦达贵的丞相，他十分关心壮乡人民的疾苦，把皇帝给他的俸禄都拿回乡分给了百姓，自己却两袖清风，一无所有，可是却得罪了土皇帝，土皇帝企图陷害达贵，众家人民齐心协力把达贵藏到了山里，可皇上却下令放火烧山。这天正好是3月初3，众家人民为了纪念达贵，在每年的这个时候都会在布棚下摆上米酒、五色糯米饭、彩鸡蛋等祭品共祭达贵，并用优美的歌声来赞美和感谢达贵，一代传一代，就形成了现在3月3干戈须。最深的就是从头上往下摘这个绣球啊，摘了30秒啊，没摘下来呀、啊。好，谢谢2号小灰灰。接下来呢，我们要请上3号来自山西的吴明瑞。哎，欢迎。吴明瑞来自山西，对吗？
你现在就化身为小导游，好吧？先跟我们说一说山西有哪些好玩的地方。开始，就是我们是游客，游客，我们游客，他是导游。然后我们到了一个餐厅，然后呢？没到。导游还没到吗？黄伟哥哥还没到餐厅，还没到啊？我们现在面前没有这些。看人文古迹啊！我现在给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山西平遥最有名的莜面靠姥姥，还是这是一个美食团，来，请介绍。来，莜面靠姥姥呢，是我们山西平遥最有名的特色小吃。它是用莜面做成的。为什么叫靠姥姥？因为它是一个圈一个圈紧紧靠在一起的。哦，就是一个一个的莜面圈，然后靠在一起，就叫靠姥姥，是不是？是。然后。这个什么味儿啊？这个有，好吃吗？好吃，你尝尝吧。自己的接自己的话，真的好吃吗？这个好像不是，这个好像不是干吃，要蘸这个料。必须得往上面搅上菜，你来可以来，可以的，可以的。这样啊，这个看着好。那我能尝一口吗？可以。他吃的这是什么？平遥牛肉，平遥牛肉，哎，这个特别有名是吧？是，介绍一下。平遥牛肉，又柔软又筋道，它最好吃的就是牛腱肉，就是牛腿那块的肉。就周围那一圈，周围那一圈圆的这个。对，要问这个是问我呢。闻喜竹饼是闻喜那边，是有山西闻喜那边最有名的。山西才有的。对，山西那边有。里边是肉啊，还是糖啊？你尝一尝。里面是那个绿色皮层和酱白两色分离的那个。黄伟哥哥，你尝一尝吧。尝一下，好吃吗？好吃吗？看起来像月饼。外面白芝麻，里边黑芝麻。黑芝麻。那个是什么？那个是太姑饼。通过我们这小朋友的介绍，我们就发现这个南北方的这个饮食文化呢是有很大差异的。你看到了山西啊，你看每一道里面都会有面食的存在啊。我们现在已经吃的差不多了，你带我们去逛一逛好不好？介绍逛一逛，你看看山西都有哪些好地方。平遥的古城，应县的木塔，介休的绵山，浑运的衡山，运城的盐池，宁武的冰洞，古县的牡丹，太原的晋祠，临汾的古叶山，新州的五台山，平定的娘子关，代县的雁门关。还有好多山西的这个文物古迹特别多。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到我们山西来看一看美丽的风景，品尝一下山西的美食。好，那我想问一下明瑞，给我们带来一个什么节目呢？是课间操。课间操？哎，这个课间操不一般，一起来欣赏。时代在召唤，预备起。是这样的，厉害了，每天都是这样的课间操吗？厉害了。哦，那你们
喜欢这样的课间操吗？喜欢。哎，我觉得呢，这个呢特别的有这个韵律，与时俱进。接下来我们请上小兔兔和小灰灰，我们该投票了。好，三位小朋友呢在第一环节当中呢都展示了他们的才艺，介绍了他们的家乡，下面该投票了。一号兔兔，二号灰灰，三号吴明瑞，拿出你们的手机啊，觉得谁表现更好就把宝贵的一票投给他。三二一，请投票。大声告诉我们你们支持几号。好，那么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可以通过手机摇一摇，或者呢央视少儿和快乐大巴的微信公众号参加到我们节目当中。那么我们现场的观众呢，正在为我们场上的三位小朋友投票，正在收看我们节目的场外观众也可以为你喜爱的选手投上宝贵的一票，助力他们成为我们本场人气小选手的同时，你们就可以登上我们的助力榜，这样呢就有机会获得我们快乐大巴的专属礼物。做好准备，观众朋友们瞪大你们的眼睛，一起来看投票结果。三二一，走。我们看一看第一个环节当中获得现场支持率最高的会是谁呢？啊，是我们的三号吴明瑞。祝贺吴明瑞获得了10秒钟极牛抢玩具的奖励。那我们的一号小朋友和二号小朋友也特别棒，我们同样把掌声送给他们。好了，亲爱的朋友们，做一下准备，马上我们要进入学古诗、读古诗的环节了。嗯，快乐大巴继续前进，快乐大巴，五号大巴，学吧。小弟子来到这里啊，每位弟子呢都研习好了诗书礼仪，要和大家分享一下古诗里有怎样的韵味。来，四位弟子入座。中国是一个屹立于世界东方的一片神奇土地，中华民族是这片土地上千百年来繁衍生息的伟大民族。几千年来，我们为我们的河山壮丽和地大物博、幅员辽阔而骄傲，为我们古老的历史和悠久的文明而自豪，更为我们龙的传人与生俱来的使命感而感到重任在肩。因此，我们要大声地歌颂我们的祖国。今天，让我们随着几首古人所作的爱国诗篇，一起来感受一下他们的爱国情怀吧。小弟子们将分别讲述以爱国为主题的古诗故事，看看哪一位小选手能够率先回答出诗名，并且至少背诵出其中的两句诗句。小朋友们一定要认真听好喽。事先先说一下啊，我几位小弟子啊，如果在讲述之中啊有丝毫的差错，也希望三位呢不吝赐教，能告诉我们错在哪儿，答对错在哪里，有额外加分，好不好？来，聪聪。行，太阳就要落山了，一位老爷爷要离开京城了，他非常不舍得。只见他骑上马，挥一挥马鞭，向东奔向非常非常远的家乡。美丽的花朵缓缓飘在了地上，但他没有真的死去，他会变成春天的泥土，去保护滋养出新的花骨朵，最后将带来一个到处都是花朵更加美丽的春天呐。这就是落花的新生命吧。我的故事讲完了，谢谢大家。哎呀，谢谢我们可爱的小弟子。那三位小选手，我先来问一下，你们想到了哪首诗了吗？想到了。想到了。那好，现在把手放在身体两边，听到抢答开始之后才可以抢答啊！抢答开始。中间这位小朋友率先抢到了。《己亥杂诗·其五》，清·龚子。
真，浩荡离愁白日斜，银鞭东指及天涯。落红不是无情物，化作春泥更护花。啊，声音真棒！这是己亥年呢，是1839年，龚自珍啊辞官南下。他在这个辞官南下的途中呢，一共写了315首诗，这是其中的第五首。龚自珍这位诗人呢，生活的年代比较特殊，大家都知道，1839年呀、啊，再过没有几年的时候，鸦片战争就爆发了。1840年，在那个时候，中国慢慢的沦为了半殖民地半封建的社会，可以说诗人的祖国呀、啊，正在经历着巨大的磨难。我们经常会说某某诗人是爱国主义诗人，大家会发现，爱国诗篇出现的时候，往往是诗人的国家落难的时候。在这个时候，会有一些人啊，就是倒下，但也有很多人用自己的脊梁，用自己的鲜血，去维护自己国家、自己民族的尊严。今天后面几首诗歌，大家也能体会出其中的用意。下面我们请小鹿姐姐带着大家呀，一起来诵读一下。这首诗里没有豪言壮语，但希望大家通过每一词、每一句，体会一下当时诗人的心境。己亥杂诗，其五首，清龚自珍。我们一起来好吗？浩荡离愁白日斜，银鞭东指及天涯。落红不是无情物，化作春泥更护花。好了，那么我们的三位小选手做好准备了，如果知道答案的话，抢答开始。还是小灰灰，还是小灰灰快。示儿，宋·陆游。死去元知万事空，干杯不见九州同。然后王师北定中原日，家祭忘告乃翁。爱国这件事情啊，不分男女老少，不分年龄大小的，我们每一个人出生啊，没有办法选择，当你出生那一刻，你的国籍、你的血统就已经确定了。在古时候，连年战争，每一个人自己的幸福与否都和国家的安危直接连接在一起，因此像陆游这样的诗人，他就留下了许多千古的绝句。他不是年轻的小伙子，他没有办法拿起武器直接跃马横枪冲在战场之上，但是他可以用自己的笔写下千古流传的诗句。这首诗料想诗人已经知道自己时日无多了，但他当时想的并不是哎呀我该怎么办，我想多活几天，我希望我以后能得到厚葬，没有，甚至连自己的子孙活得是否好他都没有多讲，他讲的是当国家统一的时候，做祭祀祭典的时刻，请告诉我，这就是爱国主义诗人的生活，只有这样的诗句才能千秋万代的传颂下来。下面我的小弟子会再为大家带来故事，这些故事都是和爱国有关，请。就像狂雷炸
响亮的巨大力量，才能使中国大地发出勃勃生机。可是当下社会政局一点生气也没有，真让人伤心。老天爷，求你重新振作精神，不要拘泥一定的规格，把各式各样的人才都赐给我们吧。我的故事讲完了，谢谢大家。嗯，讲得非常好，谢谢我们的小弟子。故事很短，但是呢非常的准确。三位想答开始。好，小兔兔。己亥杂诗其220，清龚自珍。九州生气是风雷，万马齐喑究可哀。我劝天公重抖擞，不知一格降人才。好，掌声。最后两句我们熟悉，是因为呢大家经常呢至今还会吟诵，这是透露出作者呢渴望变革、渴望人才辈出的这样的急迫的心情。来，我们一起重读这一首龚自珍的诗。己亥杂诗其220，清龚自珍。九州生气是风雷，万马齐喑究可哀。我劝天公重抖擞，不拘一格降人才。最后一位果儿。黄河长三万里，它滚滚向东流，一直流到大海里面。西岳华山高5000仞，它高高地站着，好像要长到天空中去似的。祖国的大好河山真美呀，只可惜这么美好的河山却一直被金人占领，当地的老百姓被敌人欺负，他们好痛苦好伤心呀，眼泪都已经流干了，他们多想回到祖国妈妈的怀抱啊。然而年年盼望祖国的军队北伐，等来的却都是失望。那么三位小选手呢，加油了啊！我觉得他们对这个事业非常的了解啊。抢答开始。吴明瑞。嗯。秋夜将晓出，篱门阴凉有感。宋·陆游。三万里河东入海，五千人月上摩天。遗迷泪尽胡尘里，难忘王师又一年。好，掌声。这首诗叫《难忘王师又一年》，刚才提到的陆游那首诗叫做《王师北定中原日》。可见王师两个字在诗人的梦里，在诗人的脑海里不断的出现。大家想象一下，每天想同一件事情，但这件事情又达不到、做不到的时候，对于一个那么爱国家的人是多么大的一种折磨。也正是这种折磨让陆游留下了一首又一首脍炙人口的诗句。每个国家都会有自己的爱国诗人，这些诗人还是像我刚才最开始说的话一样，他们从出生的那一刻就决定了对这片土地的爱，没有办法改变。就像那首歌唱的一样，黑眼睛黑头发黄皮肤，永永远远龙的传人。再次掌声送给三位小选手和我的四位徒儿。好，我们的学古诗读古诗的小小学堂现在马上就要下课了，谢谢我们的小弟子。我们的三位小选手呢表现也特别的棒，到底谁可以在我们的第二个环节当中获取10秒钟骑牛抢玩具的奖励时间呢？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恭喜小灰灰在本环节获得了10秒钟抢玩具的奖励时间，其他两位小选手要继续加油。
我劝天公重抖擞，不拘一格降人才。很多充满了爱国情怀的诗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出现之后，我相信小朋友们一定会爱上我们的古诗之美，爱上读古诗。那么正在收看我们节目的小朋友，不妨把你读古诗的视频通过我们央视少儿和快乐大巴的微信公众号发送给我们，这样呢你们就有机会出现在我们的节目当中了。好了，亲爱的观众朋友们，马上进入今天的最后一个环节了，送玩具的时间到了。快乐大巴五爸爸，观众朋友们，现在进入的是小朋友们最喜欢的环节，青牛抢玩具的环节。哎，那么玩具在哪儿呢？请看这里。哇，大家可以看到，在我的手中呢，还有我们快乐大巴的专属礼物。第一份要送给我们现场的观众，送给谁呢？就是从在第一个环节当中为我们的获胜小选手投票的现场观众当中随机产生的。第一个环节是我们的三号票数最高，对，所以说我们将会把在第一个环节当中为我们三号小选手投票的观众的头像都储存起来了。现在让我们一起来看大屏幕，一起来看。我们看看会是谁呢？三二一，停！是谁呢？呀，哦，是一艘船，大海。来这边有请，这边上来三位啊，你们仨谁？那究竟谁是大海呢？谁是大海啊？哦，爸爸是，是吗？您是喜欢大海，名字里有大海？我喜欢大海。啊，没有。那这两位是您的？做一个自我介绍吧。我是我爸爸的儿子。我是我爸爸的儿子。好，这样的。我今年11岁。你叫什么？叫傅俊哲。哦，欢迎。大家好，我今年8岁，我的名字叫傅雨辰。你是你爸爸的女儿。你是你哥哥的哥妹妹。两位小家伙来和我们对一下我们的口号了。来，快乐大巴，一起说，五爸爸爸。小乐姐姐送给我们的小朋友，好，谢谢。来，一号家庭上场，欢迎月心，欢迎月心的爸爸和妈妈，要骑牛了，来，爸爸上牛，三二一，出发。好，我们的月心呢已经跑起来了，我们的牛呢也关起来了，加油，加油，加油，拿那个大的。大的熊，拿那个熊，加油加油，大熊，拿刀快，拿那么小，太没有毛绒玩具了。好，大熊，大熊，大熊，不要了，太大了，不喜欢，人家不喜欢这个。好的。爸爸怎么那么稳呢？稳稳当当的上去，稳稳当当的下来。这个可能我体重的原因吧。那么今天我们看一下收获啊，还可以。对，自己都是喜欢的，对不对？好，这些都送给你了啊，谢谢。好，下次再来和爸爸来唱歌好吗？来的时候记得有一件事情一定要做，什么事儿？要带狮头鹅。哎呦我的天！好，谢谢。好了，我们的金牛抢玩具呢还要继续进行，接下来呢我们要跟今天第一位场外的幸运观众来连线了。那么我们的场外观众是如何产生的呢？大家呢可以通过手机摇一摇，或者央视少儿和快乐大巴的微信公众号，就可以以不同的方式参与我们的节目互动，还可以呢在我们的选手通道和现场观众的报名通道里报名参加我们的节目。总之一句话，我们的方法有很多种，只要你行动就有机会啊。大屏幕滚动起来，我们看看第一位会和谁连线呢？会是谁呢？二一停。呀，七月，七月，你好，你好，你好。我们这里是央视少儿频道快乐大巴，我是小鹿姐姐。我知道你们，我们家小朋友特别喜欢看你们的节目。您是在哪个城市啊？啊，我在河北燕京。哦，旁边小朋友好像看见露了一头，露了一头，这是我小女儿，才6个月。然后啊，是小女儿是吗？宝贝儿，快乐大巴。
呼爸爸吧。好啦，欢迎参与到我们的现场这奇牛小玩具环节啊！接下来我们要请上二号家庭了，欢迎你们一起为他加油，来有请。恭喜你们也可以获得我们快乐大巴的专属礼物。对，好的。来，好。小灰灰介绍一下，这两位是谁？她是我的姐姐。我爸爸工作太忙，所以我姐来代替骑牛。哎，真的。然后呢？这个是我的妈妈。哦，妈妈是吧？对。大家好。我们的女骑士到目前为止应该没有超过十位吧？对，没有。很少。姐姐平时喜欢什么运动啊？打球。喜欢打球。打什么球？篮球吗？篮球。篮球。来，上场。预备，开始。来，我们的小灰灰开始抢了，你要给他加油。加油！小灰灰啊，他刚才就一直琢磨着，就说啊，我应该拿哪个玩具？这一下看来呢，都是深思熟虑过的啊。还有多少奖励时间？十秒。好，牛开始动了，你别小心。不是要自行车吗？把自行车拿走。快！累死我了！加油加油！快！姐姐，这牛好骑吗？不好骑。不好骑是吧？这是亲姐姐对不对？你怎么没给姐姐拿一个呢？给姐姐拿了个自行车是吗？他没告诉我他要拿是吗？姐姐平时看我们节目吗？看。姐姐，你最早看我们节目的时候你几岁？两岁开始的话呢，他就有心目当中最喜欢的几个主持人呢。小鹿姐姐你问他吧好吗？他最喜欢谁吧？他从小。你最喜欢哪位主持人？小鹿姐姐。好，谢谢，也谢谢小灰灰，谢谢你们一家，礼物给你了。好，我们还有最后一次场外连线的机会。来，请导播把我们的照片滚动起来。三二一停。这位观众不知道是哪个地方的啊？好可爱呀。夏青。你好。你好。你好。小鹿姐姐好。小朋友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黄欣蕊。你在哪个城市呀？我在成都。你在成都。哎，这是你家是吧？哎，后面那是一架钢琴吗？是啊，你给我们弹两下呗。行啊，你弹一下来。你弹吧，随便你弹哪个都可以。妈妈，孩子在跟我们弹钢琴，您来代替孩子跟我们对一下口号好不好？我们的口号是快乐大巴。五八。成功成功，你可以获得我们的快乐大巴专属礼包啊。那我们的三号，请上我们的舞台，让我们一起来看他们。好，骑牛抢玩具。成都的小朋友为他们加油啊！来，今天请。来，小家伙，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两位分别是谁？这位是我的妈妈。妈妈好。这位是我的哥哥。哦，哥哥是亲哥哥吗？是的。哦，亲哥哥。年龄差距够大的呀。相差18岁。那他8岁，哥哥就26。27。妈妈可以啊。哥哥，那你有自己的孩子吗？你有孩子了吧？你孩子真的？我孩子6个月了。6个月了。你是小姑姑对不对？对啊。哎呦真好，那下次也带着自己的孩子来我们快乐大巴好吗？好的。好，妈妈对吧？多幸福对不对？来上头吧。开始。